上班了，上班了！啊，这是个什么玩意儿？我去，看起来好吓人呐！啊，不对，我是内鬼，我有枪的呀！去你妹的，居然敢吓我！嘿嘿，搞定！啊，他怎么又站起来了？既然如此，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哈！哇，救命啊！不好，我们的飞船被丧尸入侵了，我要赶紧准备好武器。2把枪应该是够了，10个也不能少。哼，你们这群破丧尸，准备面对饥荒吧！啊，小绿你怎么在这里？我准备去拿武器，正巧遇见你了。那我多带了1把枪，走吧，我们一起去消灭丧尸。不好，这边也是，我这边已经清理干净。小程，快走！不好，小绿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就是我的武器报废了。我这里还有1把手枪，先将就着用吧。啊，不好，这边丧尸太多，我们走另一边。小绿，我们好像被困住了，以我们现在的火力根本支撑不了多久。我们不要自乱阵脚。喂，这个下水道口好像是连接飞船外的吧？小程，你身上带食物了吗？嘿嘿，这真是一个好主意。来吧，你们不就是想吃肉吗？小绿，快站到高处来！我们终于成功了！啊，小绿，你的头怎么了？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记得点赞、关注小优哦，我们下期再见喽，拜拜。